干嘛？何在那个？我猜你就说嘛，你干嘛要盯门嘛？没提到啊？啊？走就走嘛。何在啊，姐姐？我要出来，你碰。啊？我要出来。那你搞点菜吧，人猜到什么不到就行。这个可以吧？这个，啊？你这个吧，你带纸装。录。再搞200块钱搞只鸡吧。哪里有钱？主要阿鸡就一点鱿鱼，我们3个人有点少，懂吗？就有几十块钱了，明天早上小孩要去找餐呢。你先买条鸡嘛，然后就一时一稀。你看你那朋友也不缺东西啊，我们的礼貌性要足够啊。叫阿鸡也出一点啊。阿鸡不是香吗？他工作啊，工作可以不出。那你出什么嘛？我不是带你来朋友家了吗？干嘛？何菜啊，村长？有力气不？啊？有力气不？你起，早再说了。那芒果凤梨跟金钻有什么区别？别就是它有一个有芒果味的那个金钻，真有芒果味啊？真有啊！一会我试一下。达到了。它没熟，我们找一个稍微熟一点点的来试一下，试一下口感了。其实我吃金钻凤梨的时候，它稍微青的时候我也喜欢吃，青的时候它的口感很脆。青的拿来炒太嫩了。嗯，这个也很青啊。切吧，就这个吧，这个可以，我感觉这个可以。哇，那个是金钻。金钻你看，哦，不一样的。这个有点椭圆形，这个有点长一点。来，那个切了试一下。没有芒果味啊。还没熟都没有啊你。我吃凤梨就喜欢吃那种脆脆的、新鲜的。等它熟，改天它熟了之后，我们再来试一下它熟的时候的样子。正常的金钻凤梨嘛是有15个糖度左右，那芒果它完全熟了之后可能会有20个糖度左右。这种是属于打水的金钻凤梨。哦，甜。这个甜的吗？这个甜，那个是这个打水的很甜，它那个上水的肯定很甜，就是它不能走眼了。梨的好处就是不像菠萝一样，你不用泡盐水的，切开就可以直接吃了。中，村长搞这个菜啊，何菜？走那个。你疯了吗？这条应该有5、6斤吧？有吗？不止有。差不多了。来，有朋友的随便给一点就行了啊！来，拿。哎，你不辛苦的话，那你拿就行了。啊，那我拿吧。干嘛？什么东西？你喝。香水柠檬，都没有吃到就已经很香了。它的特点就是长很香，它会比我们那个平时吃的柠檬会稍微甜一点，不会那么酸。香啊！这种放在车上面啊，直接香炸。这个给你，等我切完这个我们一起吃了啊。你看，
哦，香呢比我们在市面上常见的那种会香很多。当然它也不是特别的酸，比较甜，甘甜一点。哦，会啊，这刚入口的时候会很酸，你吞下去之后，它那个喉咙会有那种回甜，是吧？确实啊，本来真的很香啊，真的。太酸了，那个可能没熟。你咁咪唔拿手的嘛？哦，高了。这个要给它杀菌一下啊，要不然它外面那层黏膜也不好弄出来。咱养鸡就是要搞白斩的香，特别是这种腌鸡啊，香，一会儿搞白斩，蘸点酱料，腌制已经味道香了，别说蘸酱料了啊。来教你们炒一个凤梨饭，拿这个轻一点的凤梨炒，棒，一定要小心才够啊。哇，漂亮！真的这个，哦，这这个要不要个砍一下？水来，我让我搬走啊！这是你的吗？不用蘸酱料的好吃，不用蘸，你讲给我了，不用蘸。不用蘸点香啊。不蘸的话，刚才你要拿出来拿点盐来刷一下。哦，对，不蘸也很香，那汁少很多啊。我们感觉那个鱼很香，就是他把我洗干干净净了呀。干净净好吃。哦，可以。翅膀，翅膀？那么你砍的鸡，你不知道翅膀在哪里啊？他们都吃光了。翅膀怎么会留在车上面的？